大家好，然后一幕可能变成奇怪。解析度啊，忘记我之前解析度多少。哦。啊，有嘞，没切到下职业，幸好。废物了呢。哦，考完枪。你可以跟我说我原本解析度是多少吗？没有人刚才看到我2颗头，而且巨幅，而且一只8000，好恶心哦！到底吃什么啊？我吃了卖队友的药，因为他在挂网。切！我不是骂他。要没敌，你不要换打输了。我闻得到它的味道，在奶服下面。吃奶。爸爸啦爸爸。阿妈在这里。哦 ，S 绝手难哦。咱别练啦，好啊，我就用 SGS 就好了。靠腰。哎，弯道疾跑。哦，动嘞！你给我打掉，你打掉我还逃，下面的逃。来看我灭完，好帅！被喷到啊！对啊，人有屁事哦！我灭他说好大只。你在拍我屁股？我用这什么？我用第3跟随人模式，这第3人固定的跟随模式。刚看在里面是怎样？我是头整个在里面吗？对啊，好恶心哦！你头真的在里面呢，可以不要这样吗？可以不要这样吗？算了，太恶心了。爽啊！打输就是强。这好恶心，我就不信你打输跳得上去，靠自己。我跳上去了，相信我，我要找时机。没时机了。跳跃力太低，哦，切不死，哈哈，废物。我笑他，我刚才5000，被他切到只剩2000。红灭太废物了啦，完屁了。你才废啦，最先死人。哎，可恶！啊，那我就用我抽到了这个黄金审判。支援，先不要分解哦，那把好像有在那个里面，你懂的。所以你之后就是
那个黄金枪活动结束之后再分解，好，懂了吧？然后铁血武士先给我分解，哎，已经分解了。对。哦。没差，给你抓我血比较多，给那些废物们抓我都血都超少。现在3F把我贴上去好不好？我想去灭一个3F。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，那个不行。不用玩了。你哦，不是小心你啊，你小心呐、小心你！等错了吗？我是蜡笔小新。你洗地魂，后面前天你洗地魂。好啦，干嘛这样？我先回血。等我回满，我可以跟你血一样，你血多少6900。6.9，好吧，我都5785。57，给我吧，给我对不对？上面有剑具。去无得惊啦！哦，3只龙，不是电锯。无得惊啦！屁啦，最好是。看那个龙炮还轰我不到100，哎，轰不到我100。先回血，你有打3000的，5700变3700。你先去抓别人，我不然我怕太浪费时间。我先跟他们耗，我先变到僵魔的时候，他们绝对切不到手。僵魔了。我们僵魔。我干掉一只电锯。你先去抓远端吗？不然你可以先丢我。那你丢狂暴，然后再马上上去。等一下，还没有。哎呦！有哦！完蛋，你准备要被踢了，有吗？没有啊。你就是自己想。最近都哎，你灭了。大叔，我的大叔是无敌了。你有没有看过神奇宝贝卡比兽？就是那种等级。你说新奇宝贝吗？海迪儿，是皮卡丘在那时候对光一掌。新奇宝贝，我先调一下我的解析度啊。新奇宝贝，我记得我之前是用这个，就用那个中间的啊，中间最高的倒数第2个、啊，除非你解析度比我少。你说1440吗？哦，你看那个不准，你要看另外一个。1440，你解析度那么高？哎，我解析度没有14开头，我只有16开头。我等下再看我的。哦吼！看哦，我解析度哦，我看一下，我解析度有12、13、14、16、19。啊，你是用？我个人是用1024x 768。后面有没有1024？那你就用中间倒数第2个，哎，不是中间倒数啊，最后一个倒数第2个。1366。你也可以再用再低一点，再低就是12。那就用12看看。做中秋节那个活动也太爽了吧！一直狂送你黄金枪，到时候就不要说因为太多人所以停止。对。哇，哪时候那么猛？好强哦！好啊，这把不分解了、啊。不行，我考虑要把分解。
有还好小，好小啦！你骗人！我就跟你改说，枪了。你们在拍片啦？三只哦，不错不错，后面这不能分解哦，我跟你说不能分解，不能分你有在解，拍片？你有有在拍片？有，有啊。你不准分解，看看你你是不是开头是？不准分解，我一定要先看看清楚你到底是开的什么药。太好。